Hello， 大家好，我是安妮，今天来和大家分享《魔物猎人物语2》中被动就能刷成长药的方式，同时也可以收集大量祈祷用的护符，还有赚钱。这也是我目前发现最高速也最适合懒人的方法啦。那影片开始前，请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按下小铃铛，加入我的频道会员，就可以获得很多会员的专属福利哦。成长药是游戏中非常非常重要的道具，有三种，分为体力、怪力和硬化成长药，分别对应提升体力、攻击力和防御力。成长药可以选择给自己喝，也可以选择一名随行兽喝，让体力、攻击力和防御力永久的提升，类似是突破上限的概念。前期呢，可以优先加给自己，每一种成长药最多可以喝10瓶，也会在状态这边显示当前的状态。那目前我已经是30瓶都喝好喝满啦。那在后期，在决定好随行兽的固定队伍之后，也可以再喂成长药给他们。那如果以后想要养多几只魔物，那就会需要大量的成长药了。各种成长药会在地图的宝箱中有较小的几率开到，可以透过在祈祷壶这里使用祈祷丰收护符来提升稀有道具出现的几率。但是如果只是依赖这个几率，速度还是有一点慢了。我最不喜欢的是还是要自己花时间到处的跑来跑去的去开箱子。那今天推荐大家的方式是使用随从探险队，让闲置的随行兽们去跑图帮忙拿药。随从探险队会在抵达雪山的地图后解锁，在兽棚这边最初只会解锁一队，一共是可以有6个队伍的位置。推荐大家在游戏的前期到中期呢，至少就要开到第3队。解锁更多队伍的方式是去村庄里面找梅拉鲁山会，使用瓶子王冠来兑换。大量瓶子王冠的获得方式等一下会再具体的提到。第一次的兑换是解锁第2队，第2次解锁第3队，第3次的兑换呢会直接解锁剩余的3队。那队伍的位置有了，再来和大家推荐3支随从探险队要如何搭配才能最有效率的帮忙收集道具吧。先来看一下我的第1队回来了，看一下这次是大成功，大家都有获得很不错的经验值，也升级和解锁了一些魔物的基因槽。那这也是一个一举两得的事情，因为有的魔物有很不错的基因可以喂给其他的魔物吃，但是可能是有被等级锁住的，那就不用亲自带他在队伍里面去升级了，送去探险个几次就可以解锁基因槽啦。那在奖励这边可以看到，这一次是拿到了6瓶怪力成长药，还有5张怪力护符。第2队也是大成功，拿到了2瓶体力成长药和8张幸运的护符。再来看第3队，这次我们只看3队就好。第3队拿到的是硬化成长药，一共有3瓶，还有8张忍耐护符。那接下来就说一下在派遣这边要如何设定吧。他们几队拿到成长药的种类不同呢，是因为探索的区域不同。在选择区域这里，通关前是有上面的部分可以选，在通关后则会出现下半段同名的地图也可以选，一共是有6个不同的区域。那推荐大家的是贝努格地区去拿怪力成长药，拉姆努地区去拿体力成长药，洛洛斯卡地区拿硬化成长药。在选好地区之后，还要特别注意一点，每一张地图的右边的描述会具体的推荐让我们带什么属性的魔物比较好。那如果有带上对的属性呢，他们的头像还会有一个向上的小箭头来标识，这个是会影响探险的成功率的哟。还有就是只有 100% 的成功率才会有 50% 的稀有道具率，也就是我们要的成长药啦。如果选的并不是推荐的属性，那我也是见过完全是失败的探险，回来就只带了那么一点点的素材而已。所以啊，一定要选择对的属性，就能最大化的带宝藏回来的效益。在探索方针这边有很多种方案，选择收集宝藏就可以更多的拿到成长药和护符，那这类较为稀有的道具。派遣出去是会60分钟再回来，那大家就可以出城偷蛋前来派遣一下，例如共斗任务啊，一次大概都要花个10分20分钟。还有就是探险队的倒计时呢，在城内也是可以再流走的，这个是和护符的计时是不同的，护符只要你不出城就不会开始倒计时。那如果你想在城内孵蛋，或者是搭配一下基因，甚至是挂机，都是可以让探险队回来的。
收集宝藏的方针，每次基本上还会有一到两枚的太古钱币，一枚太古钱币去出售给杂货店，选择出售金道具就可以卖出3万块金币，那六队都出去呢，就会有6到12枚的钱币，那就是18万到36万啦。也不要忘记在卖东西前再去供奉一下贩卖护符，就可以提升20%的售卖价格哦。所以探险队也是一个很不错可以被动赚钱的办法。那另外也有别的探索方针可以选，例如为了给随行兽们快速升等，就可以选经验值，或者是让他们帮忙去拿魔物的素材用来做武器和防具。每个地区会出现的魔物也会不同，要按灾大二切换页面来确认一下。收藏宝藏的方针，除了成长药是最有用的道具之外，我们也会收集到各种各样的护符，那它也是根据探索的地图不同而会不一样的。护符可以提高各种各样的几率，例如诞生护符可以提升寻找稀有基因的几率，或者怪力护符在战斗中帮忙提升攻击力，或者是忍耐护符降低受到的伤害。那我们也会需要大量的护符来喂给祈祷壶，让它升级。祈祷壶的等级越高，供奉给予的百分比也就越高，最高是到20级，一共会需要170张护符。具体呢是2到10级，每级需要5张护符；11到15级，每级需要10张护符；16到20级，每升级一次需要15张护符。那护符算是最不缺的道具之一了，在前期呢，大家就不需要特别的节省，早早的喂满170张，早一点升到20等才比较好哦。第五点，如何收集大量的瓶子王冠？在游戏的前期，建议瓶子优先去兑换兽棚的位置，还有开到3队的随从探险队。在游戏的后期，农瓶子王冠是非常简单的，所以没拉路的其他商品就等游戏的后期才来兑换就好。那接下来讲两个收集瓶子的方法吧。第一个是我推荐的，使用探索票 N 进去探索的地图，开宝箱拿瓶子是最快速的了。这个探索 N 票也是可以从梅拉路那边用瓶子换的，每一张是8个瓶子，但是这个非常不划算，所以建议不要和梅拉路交易哦。在平时的开宝箱中，大家应该都会有开到过探索票 N 吧。那在任务版选择通讯游玩，选择新建共斗任务，建议选择探索森林的地图，因为地势会比较平坦和好找。那我们可以开密码和朋友一起连线玩，也可以在准备的地图中按 X 键打开选单的第二页，选择立即开始，那系统就会随机匹配一位和你等级一样的 NPC 来陪你游玩。也别忘了带上一只会潜行或者是吼叫的随行兽，那就可以避免战斗，更加快速的跑图啦。一次 N 票的探索的宝箱中呢，大概会开到20到30个瓶子，也会有不低的几率会拿到更多的 N 票，甚至是高级一点的 R 票，甚至是 SR 的票券呢。那 N 票的地图中还有4个巢穴是可以摸蛋的，但是摸出来的都是下位的蛋，所以不建议去浪费时间偷蛋，我们开完宝箱退出任务就好了。在一周目通关后，杂货店还会开始直接售卖探索票 N 和 R， N 的票只需要3万块一张，所以在游戏的后期只要靠买的就好啦。那第二个收集瓶子的方法，就是将地图上所有的古老巢穴都清一遍，里面的宝箱会有很高几率开出瓶子王冠。不过呢，古老巢穴的宝箱只可以开一次而已哦。那如果大家想要收看更多关于物语2的影片，请记得要按下订阅，也不要忘记帮我点个喜欢，还有加入我的频道会员支持我吧。我是安妮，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咯，拜。